大股期待观，全球战旗面面观。我是徐富，我是萧亚婷。中华民国装甲兵成军，至今已经有80年历史了，到现在还是国军反登陆作战最重要的兵种。网络上最近出现一张讨论度很高的照片，有网友买来军事臂章，原本上网呢是要来分享破解背后文字的故事，没想到就有人来说，这臂章是不是民国58年之前还是装甲兵司令部时期的臂章呢？而说到装甲兵战力，现在即将进入到新的里程碑，明年陆军将会采购 M1A2 战车，属于地面后组最关键战力，是滨海决胜的最后一线。尽管数量并没有公开，但是按照军方先前透露，新采购总数大约会是2个营108辆左右。我们看到国防军力增加，可是外交战场却面临挫败。萨瓦多宣布与我断交，旋即就跟大陆签约建交。根据中国大陆外交部的消息人士表示说，台湾在非洲最后一个友邦斯瓦蒂尼也很快会转向北京。就在此时，马来西亚新政府首相马哈迪也访问了中国大陆，表明对中友好的政策不会变化。中国大陆是重要的影响国家，也是马来西亚最大的贸易伙伴。两国之间不仅只有贸易合作，大陆的造船集团最近也举行了为马来西亚定制的滨海战斗舰首舰开工仪式，这是两国在大型军事装备领域里面的首次合作。各国都在拼军武自治，长期遭到美国等西方社会禁运的伊朗，在自身的国防工业协助下，缓步发展出属于自己的第四代战机外形，与著名的美规 F5F52式的战机外形极为相似。而俄国则是宣布将要研制短场起降的战机。普丁下令说，为了不让美国的 F35B 战机独占了全球市场，要求军方要加速研制国产的短场起降型的战机。另外，俄国还在忙着帮潜舰升级，为了增强战备的时速，俄国研发出全新的核心脏，这项装置呢可以让核潜舰在服役期间无需再进场补给反应堆的燃料。热带性低气压从屏东登陆，造成南台湾灾情严重，在嘉义更发生了暴雨涵洞淹水，一辆货车要通行直接泡水抛锚，车内两人受困，消防队最后只能划船救人。在发生自然灾害的情况下，抢险救灾一直以来都是军队的特殊任务。日本自卫队经常针对运输机飞行员展开恶劣条件下的起降训练，目的就是为了提高机降和伞降物资精确性的训练。日本是自然灾害频发的国家，灾害救助成为自卫队五大主要任务之一。根据日本自卫队法规定，在大规模灾害发生时，陆海空自卫队必须进行救灾联合编组，在311大地震时就已经发挥效益。地震往往引发严重的火灾，日本自卫队对此大举演练空中消防试验，用15架 CH-47 大型直升机编队，以地毯式轰炸的方式对特定的居民区进行精准灭火。该编队也成为了对付天灾中的空中消防队。2008年汶川大地震不仅聚焦了全球目光，也成为了解放军罕见的大集结。七大军区中，除了沈阳军区之外，其余六大军区都有部队参与了此次抗震救灾。解放军在13日当天就把11420名官兵空运到成都附近，创下解放军军史和中国航空史上单日出动飞机最多、飞行架次以及投送兵力最多的航空运输行动记录。灾区震央的地形十分恶劣，空降行动面临极大危险。首批出动的4500名直属空降兵第一梯队，更是全员写好遗书才赶赴灾区。尽管灾区不是真正的战场，但没有任何军队敢轻忽天灾这样的敌人。早在1993年，美军就提出了非战前军事行动概念。2017年，美国遭遇最强飓风艾玛，纽约空中国民警卫队106救援队出动3架 HH-60 波洛因救援直升机、2架 HC-130 大力神搜救飞机、汇合2架 C-17 环球霸王运输机。
美军迅速动员了数万正规军和各州国民警卫队，海岸警卫队几十艘战舰、上百架飞机，海空立体大救灾，不仅自救，还协助加勒比各国救灾，并完成空中撤侨6000多人的记录。近年来各项天灾中，美军迅速动员，将海空一体、专业化以及快速反应、联合作战协同，完全展现出来，令人叹服。台下断交，美国驻萨国大使公开示警，指出大陆呢有意来掌控萨国的联合港，在这里发展新的军事基地。先前萨国还发现了海底天然气等资源之后，大陆企业其实也前往了试探共同开发的可能性。而现在大陆这种资源跟军事布局早就遍布了全球。我们听两名哥。是，其实萨瓦多跟中国大陆之间早在2015年的时候就已经在谈这个联合港的特许经营权的问题了，所以这个是已经布局很久的东西。我们这个基本上我不知道是我们的外交体系没来演去很久，对，他太后知后觉，还是一直隐瞒不敢告诉国人哦。但中国大陆呢，实际上他一直很想像美国一样，在全世界各地都有他的基地。对，那目前在全世界他的海外基地只有一个，就是在非洲的吉布地。那他也希望未来在孟加拉、在巴基斯坦，然后在很多其他的地方都拥有他自己的属地，所以这次他跟萨瓦多谈的特许经营权，美国人就担心说你是不是也要在那边建军事基地？那当然，目前双方是都否认这个东西。可是无可否认的一件事情就是，中国大陆早就有一个无声军队，然后在全世界各地已经潜藏了非常久的时间。无声军队这是什么样的秘密部队？这个无声军队其实它不是真正的军队，而是一群商人啊、拓荒者啊、这些贸易商啊，他在全世界各地就悄悄的遍布了，然后去各地呢去开发一些资源，去协助他们做生意，然后这些看起来好像是个人的行为，可是背后其实是有中国大陆国家资源在旁边运作的。所以呢，他们慢慢的就开始，比如说非洲，现在整个非洲几乎已经掌握在中国大陆之中了，因为非洲最大对外的贸易伙伴就是中国大陆。然后呢，整个非洲54个国家有只剩一个国家没有跟他有邦交，就是我们的邦交国，对，斯瓦希兰。那他现在中国大陆已经宣誓，马上就要全家福了，不知道到底会怎么样。那整个非洲呢，他用的方式其实很简单，就是因为非洲大部分的国家它的基础建设比较差，所以我就协助你的基础建设，我帮你建铁路、公路、水坝，各种我都帮你开发。但这些国家没有钱，没有钱没关系，你就用你的矿产，你用你的资源来换。因为中国大陆它本身就是一个世界工厂，所以全世界大概一半以上的水泥、钢铁、石油都是在中国大陆消耗，然后1/3的铜铝也是在中国大陆消耗，所以它对资源的需求太大。所以他第一个，他在非洲大陆已经布局数十年的时间。那非洲大陆很多的国家因为没有钱去给付这些贷款，所以到最后只好把他的这些矿产啊、这些资源全部交给中国大陆。那实际上就已经引起反弹。比如说前一阵子，我刚好不是有我们的台湾游客去肯亚被河马袭击的事件，结果那个肯亚当局很快就把那个河马杀死了，结果呢，当地的民众就反弹了，因为当地民众也误认为那是大陆的游客，是，所以说我们对中国大陆让步会不会太激烈？现在我们现在连河马都要被他们干掉了，然后我们的所有国家资源都交给他，这样会不会太过分了？所以这其实已经引起反弹，但中国大陆不是只有在非洲哦。他在秘鲁有买了铁矿，然后呢，在中美洲、南美洲，然后甚至中亚的土库曼的天然气，他在全世界各地都其实都在布局，所以这是一个让美国非常忧心的现象。实际上，我们也都知道，如果你是一个有钱人，比如说你是好莱坞的大明星或是一个富豪，你要买一个小岛当做自己的家，那也没有什么，全世界才有这种事情。可是中国大陆其实正在进行这样的事情，中国大陆也在买小岛，是，而且他几乎已经把一个国家都买下来了。这个小岛是一个国家。对，这个小岛就是马尔蒂夫。马尔蒂夫本来就是一连串珊瑚礁的组合。那马尔蒂夫的前总统现在就非常忧心，为什么？因为马尔蒂夫跟中国大陆的贷款已经到15到20亿美金，也就是将近590亿台币，这么多的钱。那马尔蒂夫他每个月的国家的收入不到1亿美金，那他要拿什么去还给中国大陆？所以他一年所有的收入加起来都还不了这个贷款，所以对马尔蒂夫来讲现在非常紧张，因为呢，如果长此以往下去的话，他们整个国家就会被中国大陆吃掉。实际上，他们现在中国大陆给他们期限是2019或2020年，你要把贷款还给我，真的不可能还得出来。那他根本不可能有这个资源去还呢、啊啊？突然挖到石油、啊，对，那个很困难的事情，所以他们现在非常忧心。那实际上呢，光是马尔蒂夫，他已经有16个小岛，目前的主权已经是属于中国大陆了、啊、因为他已经卖给他了，他无力偿还，所以这中国大陆会被利用这16个小岛干什么事情？其实现在全世界都不知道。那甚至如果到2019或2020年，马尔蒂夫还不出这个钱来，
中国大陆会对马尔蒂夫进行什么样的要求？比如说要求说，以后你可能哪一条公路以后就归我，或者说你真的基础建设，对机场这些全部都归我。所以这个对马尔蒂夫人来讲，这是他们非常忧心的一件事情。但是因为你们之前已经跟人家贷款了，所以这个他们现在非常害怕，没有用，大概只有寻求国际的协助。所以马来西亚总统马哈迪很聪明，他的手下马哈迪赶快去跟中国大陆讲，哎，我们之前要给你贷款的项目有三项，我们先不要了，先不要了，因为怕付不出这个钱来。现在全世界都在害怕中国大陆这种经济性的掠夺。我看到帛琉官员跟企业界的人士说，这大陆当局正在对帛琉施压，希望呢帛琉转而跟大陆建交。帛琉是作为中华民国仅存的17个邦交国之一，去年底开始受到了大陆禁止旅行社出团，这观光业也受到了打击。这种禁游令也说明了陆客呢现在对各国的经济影响力其实远超过想象。像赖教授，大陆本身的经济发展起来以后，他们的中产阶级的人数量现在已经超过美国的中产阶级的人数量，所以他们每一年出国的人次已经达到1.4亿人。哇，这是世界上最大的移动啊，每年旅游这样子。对，你想想看，这个观光财谁不赚？是，对，这几年到哪里玩看都是陆客。哇，那不得了，你陆客一出去的话，它代表它不但是观光旅游、住交通什么东西，那你这整个会创造当地的多少就业人口。我们想一想，在今年的上半年，大陆的出国的旅客又增加了15%，是还有继续上调的，继续上调的情形下，可是问题就是，你看我们台湾现在目前就影响到我们南部的观光，帛琉影响最重。是，帛琉原来它的观光客里面陆客至少占50%-60%，哇，超过一半这么多，超过一半以上，所以等于是帛琉的一些五星级的，或者是他们的观光旅馆、餐饮业者，或者是他们的这些游船啊，或者你。他们需要的就是大陆的观光客，大陆一出手，帛琉就倒霉了。帛琉才20,000多人口，他目前来讲，台湾给的钱还可以撑得住他，可是台湾能够这样无穷尽的给钱吗？也没办法。所以我们就看到帛琉的观光开始萧条，失业人口再出来，航空公司的航线跟大陆的航线根本没有人做的话就停掉了。那这个对于帛琉来讲的话，运输业有问题，空运也有问题，旅游也有问题，难道只有帛琉吗？没有，其实韩国跟那就跟台湾没关了。韩国是因为他们当时在装这个萨德系统，帮美国人装萨德系统来修理对付中国大陆的时候，中国大陆说我没办法忍受你帮美国人来修理我，我也没有惹你，我没有惹你，你来修理我怎么可以这样子呢？这个时候我们就看到了他们的观光理由，就不去韩国，不去韩国对韩国来讲，他的乐天集团在大陆的乐天集团受到重创以外，韩国的经济也受到重创，不但是免税商店受到重创，连他的明洞，我们都知道台湾的旅客最喜欢到首尔，就会到明洞那个地方去，他们本身的观光没有人了，没有人的话，小摊贩还有他们的连锁企业都没有人的情形，他们开始倒闭，倒闭以后他们就开始把房租就往下降，往下降，往下降，但是还是没有观光客，就没有人承接，就倒闭。韩国人一看这样不行，要改善跟中国大陆的关系，所以他们的总统跑去中国大陆去，然后说我们的萨德系统我们再考虑看要怎么限制，我们不要再伤害你了，我们不伤害你，你就不要再这样子对我们嘛。好，但是韩国人马上又做了一件事，不要忘了韩国是民族气很强的人哦，可是他们都知道，当你去触犯引起伤害中国大陆的利益的时候，他们的民众或者是他们的政府就会开始抵制，一旦开始抵制的时候，韩国撑不住，韩国现在想，哎，我还想有个办法，你我们关系改善了嘛，那所以我现在准备迎接大陆客到我这里来，我要有一个利多来示好，对不对？我就干脆让你的免税方便到不行，所以他们就写了一个程式，是手机的支付宝，他们就跟支付宝就合作了，跟大陆的这个支付宝的系统来结合，你不用到机场，你不用到免税店那边，你直接买了，然后它是免税的，你有护照的，直接输进去的话，支付宝就直接把你扣掉，扣掉以后呢，给你还给你的就是人民币，那你尽情的买。对，那以往都要这么填很多单子啊，然后还要排队去退税，这个这些都省略掉了。所以我觉得这个对我们台湾来说也好好的想一想，就是我们欢迎大陆客来的时候，我们给他的免税扣税，也就是说他来这边观光消费，那他有一些免税额的话，我们是不是也可以采用支付宝，就直接合作了？那这样的话，我们也省了我们的机场，也省了免税店填了一堆表单，也省了这些啊大陆客填了一堆表单。其实我觉得这个都是可以做得到的。好，除了这个以外，其实大陆还有一件事情，
一般来讲已经引起全世界的重视是在哪里呢？它不是有海上丝绸之路吗？是，它的海上丝绸之路以后，它是透过这些货轮把它的工业产品啊往外输送，然后再把国外的产品往中国大陆输送，再这样不断的输送的时候，我们就知道港口最重要。对，目前世界上有几个港口中国大陆是在经营的，是一个就是这个希腊的啊，希腊的普勒里斯港。直接去买了那边的港口的。其实本来哈，它只有两个码头，是。但是由于中国大陆的码头的作业的效能非常好，所以他们赚钱了。那希腊自己国营的，就是其他的码头，他自己经营的是亏钱。后来希腊不是财务出状况吗？财务出状况以后，原来的政府他就说，那我这把整个码头就召开国际标，召开国际标以后，中国大陆把整个码头标下来了，吃下来了，都标下来了以后，原来的反对党。的党魁说：“你这样子的话，你希腊政府你出卖我们的利益。可是欧盟就说应该给中国大陆经营，因为中国大陆经营很有效能，可以帮你希腊赚很多钱，而且整个航运很活络，他们都很赞成的情形下的时候，后来那个反对党他执政了，执政了以后，他本来就要取消这个合约，没有多久他就发现取消合约对希腊划不来，因为他又国营化以后又没效能。那欧洲说，那我这样不贷款给你了。好，这个时候他们又改变了，说那我整个港。”给你中国大陆经营，大陆一经营开始赚钱了。是，除了希腊赚钱以外，西班牙也是。西班牙就是你要进入地中海的门户，那瓦伦西亚这样的一个门户的这个港口，那么也给整个中国大陆经营。当然还有欧亚大陆的桥梁，还有一个在我们亚洲，就是在哪里呢？汉潘托克，就是这个啊斯里兰卡的汉潘托克港，我们就可以知道这个地方由中国大陆帮他们把整个港口城市填出来，填了三分之一的城市出来，造了一个港口城市。目前来讲，它的经济也非常的活络。我觉得很明显的就是海上丝绸之路这些重大的港口，而且它本身的有效能的货轮的这些转运作业，使这些港口。被中国大陆在经营中的时候，也引起了美国很不安。印尼现在正在举办亚运会，暌违了12年，自行车下坡赛重返亚运。而中华队的自行车队在抵达印尼之后，却遭到军队阻止，说无法进入到场地去练习，这是怎么回事？我们请教伟哥。哦，我发现啊，印尼他们这次规划整个赛事的这个赛道也非常有意思。像例如他们这次规划这个那个自行车下坡赛，它居然会有一段的这个赛道要经过他们军营里面。那既然是经过军营里面，那当然以军事机密为由啊，你就不可以随便进来练习啊，对不对？万一你练习把我们练军事机密。或者说整个那个基地的这个地形看光光怎么办啊？或记录光光怎么办？那但是呢，哎，你会发现印尼的这个车队，对不对？进去练习完全不受阻拦，自己国家的人没问题，这个也是一种主场优势，是吧？对啊，他们就进去练习，练习很开心。不过还好，最后我们的中华队啊，将士用命啊，居然也在这个自由车的这个下坡赛之中呢，获得了就是那个银牌。所以啊，也就是说啊，技术好，对不对？还是没怕你在搞鬼啦，对不对？那当然了，我们会发现，在东南亚地区啊，这些这个进行这个军事演习的时候啊，你会发现特别喜欢玩一招啊，这一招叫什么呢？叫做那个不是这个茹毛饮血啊，这个也还真的是饮血，是饮什么血呢？饮蛇血。对，我看到雅婷这个都已经快要觉得完全不敢相信，等害怕的表情都出来了。你看这个啊，当这个美国这个那个国防部长马蒂斯来访问印尼的时候，马蒂斯大家都知道他是疯狗啊，对不对？以前他也是陆战队的这个指挥官，然后呢，这个印尼的特种部队更疯，哎，对，要像这个疯狗之前要展示看谁来比看比较疯，对不对？你看啊，他们居然是拿出一袋一袋。这个蛇，然后就把它倒到地上，然后当然表演各种，你看胸口碎大石这样的这个特技，然后呢，就是你可以看到这种特种部队这个战技的演练之中，当然最重要的是要那个喝蛇血给你看，你可以看到他把在这种从这个网袋中丢出来啊，各种各式各样的蛇，甚至于还有很多啊是毒蛇、眼镜王蛇都有哦。那当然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东南亚地区啊进行这种演习的时候，特别喜欢来干嘛？你看干嘛？喝蛇血，你知道吗？那当然了，原因是因为啊那个从丛林之中啊，这种水源啊，有时候可能会有各种污染，你喝下去可能就生病了。所以呢，这个时候蛇血反而变成一个非常安全的一个液体的来源，也就是你要补充液体啊，你万一这个打仗了这个缺水或干嘛的时候呢，蛇血啊，因为蛇在东南亚真的非常多，哦，所以不是噱头，还真的可能会派上用场。对，其实真的会派上用场，要不然我也看到这个美军在 Cobra Go 老是跟泰国部队一起玩喝蛇血，后来才知道，因为那个由于丛林中啊那个各种啊那种奇奇怪怪病菌很多，所以万一你到时候真的
的喝了水啊，这个从那个那个路边啊，或者是这个沟渠里面拿了水喝了，到时候生病了没办法打仗了，所以这个时候喝蛇血还比较安全。当然，我们看到我们刚刚前面讲到就是自行车的部分，那其实啊，这个自行车啊，在整个军队里面啊，还真那个曾经真的占有非常重要的这个分量哦。你可以看到啊，这个英国这个特种部队啊，他们也曾经啊使用这个自行车。另外啊，甚至于啊，就是说在战史上面来讲，瑞士可以说是发展特种那个自行车部队啊非常发达的一个国家。虽然我们不要看瑞士啊，这个整个国境内啊都是山地，但是呢，他们由于运用那个特种的这种登山啊的这种脚踏车，让他们的这个瑞士的这个部队啊，可以搭配这个脚踏车呢，能够在瑞士的境内之内如履啊平地，然后呢，让部队啊快速的这个移动。而且啊，自行车啊移动之间啊，往往由于它声响啊非常的低，所以呢，好哈还可以啊，就是说在战场上泄露踪迹的这个情况下，相对来说还比较好。那除了瑞士之外啊，二战的时候德国其实也相当的运用到这个脚踏车的部队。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刚刚讲了，脚踏车其实机动性高啊，而且呢，你一个人啊就可以牵着这个脚踏车呢，就可以带了相当哦人啊至少大概将近这个一半的这个人的重量，或甚至接近人体重量这个辎重呢，能够骑着这个脚踏车啊，能够开赴前线。所以你可以看到二战时期啊，德军啊也非常的善用到这样一个脚踏车。其实不止德军，不止我们刚刚讲到瑞士，二战的时候其实还有一个另外一个日本的啊那个马来虎山下奉文。山下奉文啊在攻击马来西亚，然后甚至要进攻新加坡的时候，那时候我们知道马来西亚是英国的这个殖民地，那时候原本英军啊在马来西亚设下这个重重的这个防御系统，但是呢都在丛林之中啊被日军啊快速的击溃，而且啊马来那个亚的这个丛林啊也完全没有构成英军啊这个就完全没有造成日军晋级上的一个阻碍，也就是那个英军在马来亚丛林中打败仗，要往南边的新加坡溃逃，对不对？但是日本的这个那个脚踏车部队啊，就骑着脚踏车或牵着脚踏车追着人跑啊，就追着这些英军啊在马来半岛里面跑来跑去，甚至于啊日本的这个部队跑的速度还不比英军的要来的慢，所以呢英军啊居然在那个整个二战的马来亚战局之中啊，甚至就可以说是败在山下奉文这个脚踏车部队上面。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脚踏车千万不要看它原始简单，但其实在战场上来说，它是非常非常好用的一种那个个人装备。前段时间印度第一家 IKEA 在第四大城市开幕，超乎预期的人潮让业者挡不住，这种人潮挤爆状况接下来恐怕面临到是维安的问题了。我们接下来聊一讲到维安问题，那当然是讲到那个保安保全，或者是讲到警察的问题哦。IKEA 其实这个案例是很有意思的哦，它是第400家，是那第400家好啊，400家很稀松平常，各个地都有啊。但是问题对于印度来说的话，太稀罕了，是哦，一个这么时尚的国际知名国际知名的厂牌的这样的一个，但是问题就在印度的最大的优势也是最大的问题，就是人口太多，是。13亿人口，对，看起来很像是跨年的感觉，整个挤爆。听说一开幕的时候，4万多人就涌进里面，四万多人涌进一家店，那根本没办法容纳嘛，而且整个你也没办法真的好好的去欣赏你的家具嘛，没有办法好好去思考，然后去设计说我应该摆在哪里，只是人，后来他们没办法了，他们就进行管制了，保安也没办法很大的起作用，他们就做了很多的这个。警示灯，说跑马灯是跑马灯，说我们现在人很多，你要等几分钟，你才能进去，对，几分钟你才能进来。但是他们还一直提醒说，我们不会走的，我们日日夜夜都在，我们不是来了一下我们就走的，我们日日夜夜都在，所以你不要那么急的一定要进来，你就可以知道这个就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在印度来讲，人口多是一个问题。刚刚我们讲到了人口多，那治安怎么办？是，可是。印度的警察是1000个人里面就1.3位，也太少了吧？1000比1啊！所以他们的犯罪率很高，尤其是女性雅婷。如果你到印度去的话，尤其到北印度去的时候，你一定要结伴，而且要很多人结伴，还是会出意外。是啊，还是会出。光天化日之下都可能会发生。在公车上，他们都有可能是集体的做一些性侵的这样的一些性侵犯的动作，这个真的是要特别留意。但是不只是对女性，对男性也是一样。那原来。本来他们的警察就说委托，因为我们都知道印度的软体很强，是那软体很强的时候，他们就委托说，那你这软体公司帮我们写个 APP 嘛，写个程式，然后让我们一旦接到报案，我们就能够赶到那个地方去，来降低犯罪率。但是问题是事与愿违，是 APP 写得很好，但是问题是警察人数根本人就太少了。我1000个人，我1.3个人要服务1000个人，是这边有方案，我警力调过去，那边又有
接到通报，我警察空了，我根本过不去。好，这个时候给业者看到一个商机了，业者说，哎，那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我为什么不从这个地方发展出这个私人保镖？那私人保镖的话，你只要每个月付250卢比，就等于是120块台币，你付给我120块台币，如果你有状况，你就按一个 APP 的那个键，我的3个保镖都是经过专门训练的，我就会赶到现场，然后保护你的安全。付钱买安全嘛？付钱买安全，哎，这样的情形反而把他们的生意就做起来了。你看，本来他是帮警察来解决问题的，但是发现警察没有办法解决问题，可是印度的消费者他们有需要。APP 就从这个地方，就是写 APP 城市的公司，它是延伸出成立一个部门，对，延伸出一个保安私人保镖部。你看，我觉得这个就是一个做生意的一个头脑。好，那除了这个以外，我们也追到美国的洛杉矶了。是，美国洛杉矶，因为他们现在要反恐，我们都知道反恐实在是无孔不入。对，可是反恐你每次在那边做安检，实在是要花很多时间。可是我们又怕你身上或是你行李那么带那些炸弹，那怎么办？他们现在也开发出一套软体，一个机器人，就是人体的辨识的机器人，叫做人体扫描机。也就是说，你只要进入地铁站，进入那个他们的那个机场，进入公共的运输系统的时候，我的人体扫描机就直接帮你扫描，把你身上可能携带的，或是你行李中有可能携带的那一些可能。就是的，维安的物品，例如说包括炸弹啊，或者是一些金属啦、攻击的，我直接把你扫描出来。那么一看一发现有问题，那么警察就可以直接进来，你就可以知道，这也是一种现代科技用在反恐上面的很好的方式。当时先后派出3600多架战机轰炸苏俄的克里姆林宫，不过当飞行员飞到莫斯科上空时，发现偌大的克里姆林宫凭空消失了。大观近期热播的大陆宫廷剧，剧中的场景跟造型风格高度还原清代当时真实状况，拍摄后置巧妙的运用了所谓的莫兰迪色，让整体效果多了分温柔沉静，降低了宫斗剧的侵略感，而透过色彩变化产生错觉，在战场上也有意想不到的欺凌效果。最近热播的《延禧攻略》让宫斗戏码再度延烧，整部戏剧对于当代的服装扮相考究十分的严谨，贵妃的唇妆外浅内深，类似咬唇效果，是还原清朝流行的绛唇妆而来，重点在上唇几乎不上色，只点缀内侧，而下唇也只画了一半，让双唇看起来更小巧，利用色调去欺骗视觉感官，不仅运用在当代美学，在军事上充分善用色彩变化，又有令人意想不到的欺敌效果。现代艺术家利用高超的 3D 绘画技巧，让原本是平面的地板或是墙面形成栩栩如生的立体效果。其实早在二战时期，这种绘画技法就曾经当过保护伞。德军当时先后派出3600多架战机轰炸苏俄的克里姆林宫，不过当飞行员飞到莫斯科上空时，发现偌大的克里姆林宫凭空消失了。原来是当年飞行员要攻击地面目标时，主要靠的是肉眼观察。于是苏联决定对克里姆林宫上妆，利用各种颜料和粉末，消除宫内各教堂金顶的闪光，并且在附近的广场上用显眼的橘黄色油漆画起了巨型 3D 立体画，而且画的都是屋顶，所以从空中看去，克里姆林宫前的马路变成了一片房屋。由于找不到轰炸目标，德军飞机只好摸瞎乱轰，丝毫未损克里姆林宫，也因此成为二战中的完美奇迹。美国国家档案和记录管理局公开了42张历史图片，记录着不为人知的视觉战争。1918年的纽约市公园里出现一群神出鬼没的女子，她们假扮成石头、树木，隐身在大自然布景当中，想尽办法掩人耳目。原来她们是来自美国各地的女性艺术家，
都接受过绘画、雕塑、摄影及木雕训练。在男性都上前线打仗之际，这群女艺术家被征召入伍，学习各种军事知识，成为设计隐身装备的后备女子迷彩军团。除了让前线士兵隐身，也创造出眩晕迷彩，为战舰涂上混淆视线的条纹。美军承载1250艘军舰，大量运用这种技术。据统计，美军96艘遭击沉的军舰当中，涂上眩晕迷彩的只有18艘，验证了战舰隐形效果。随着战事结束，尘封的旧照片现在终于解密公开，反映女性在战争时期的贡献。逆中科技在现代已经成为显学，大多使用在战机与军舰上。传统的地面战现在也跟上潮流，波兰与英国 BAE 系统公司联合开发全世界首辆隐形坦克 PL01， 科幻感的外形让车身投影面积比绝大多数的现役主战坦克缩小20%到30%，可有效结合地形或遮蔽物来提升生存能力，装载反红外线探测功能，而且全方位镜头随时探测周围环境，电脑再依照影像分析数据调控外层特殊瓦片装甲，使坦克接近环境温度，借此在敌人的监视下成功隐形。波兰率先尝试让坦克隐形，是噱头还是革命性的发明，还有待实战考验。但正所谓兵不厌诈，要保命或者发动奇袭，成功的欺敌战术永远都不会被时代淘汰。在战场上看得到的地方可以用色彩来混淆敌人，可是有些战场是看不到的地方，像是在深海是黑暗的，视觉在这里没什么作用，所以呢，潜舰就学习了鲸豚的声呐来做听音辨位。不过现在潜舰的主要感测器现在还要学习另外一种海洋的哺乳动物，我们来请教海明哥。是我们现在正在跟海豹学习他们与生俱来的本领。海豹会什么？对，因为海豹其实是一个很有趣的动物。为什么呢？因为它是哺乳纲食肉目的动物，是它本来的祖先是就跟猫狗的祖先一样生活在陆地上。本来这个胡须在那个猫狗的话，它是在空气中去感应这些东西，那在海里头这就不可行了，就没有用了。所以呢，它海豹的胡须呢，在海里头它演化出来一种新的能力，就是因为我们知道任何物体经过水流的时候，它那个末端都会出现漩涡，是那我们就要卡门涡接。那这个微小的漩涡呢，其实如果你能够去感测到它的话，你就能够知道有什么物体经过，它的大小如何，它的速度如何，你都完全可以掌握。海豹的触须可以感受到这些物体，那海豹就是这么厉害的一种生物。现在人类的声纳技术已经到达一个瓶颈，尤其是像美国的潜舰，比如说海狼级的这种潜舰，它的噪音已经低于90分贝以下，那整个海洋的背景噪音也不过才90分贝，所以我们需要一种新的科技能够去感测出来，那所以才要借这种海豹的触须这种功能。那当然未来它应该只是一种辅助性的作用，可是呢，人类一直想要逆中掩藏这种在战争上的这种科技哦，一直不断的在创新。其实早在二战的时候，涅林格勒大战的时候，当时苏俄的军队就已经遭受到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就是因为呢，他们当时制空权是在德军手上，所以德军不断来轰炸的时候，他们很多炮阵地啊，很多步兵单位啊，就直接被歼灭掉了。是，那他们觉得说这样是不行的。那可是呢，他们没有一个好的掩藏办法。这时候他们就请教一个动物学家，叫斯万维。动物学家。对，因为这个斯万维其实专门研究蝴蝶的。是。那我们都知道，在那个蝴蝶的演化方式中，如果它能够产生出一些保护色的话，它就可以隐藏在大地里头，它的天敌就不会发现它。那斯万维奇就把这一种蝴蝶的逆中本领发展到军服上面。是，以前那个苏联军队的军服冬天就是全白的，那夏天的话大概就是这种土黄色或绿色的这样的军服。这种掩护，你在这个环境复杂环境中，你这个掩蔽效果是非常差的。所以他把苏联当时的军队全部换成迷彩服，就是看现在我们看到的迷彩，对，模仿蝴蝶翅膀这样的东西。结果呢，果然德军的空军在飞到那个列宁格勒上空的时候，就发觉因为整个炮阵地上面全部都挂了这些迷彩之后，他分不出来哪里是炮阵地，花花绿绿的看不出来，对，他看不见了，所以就让他们的炮阵地能够留存下来，其实对战争起了一个很关键性的作用。所以后来其实不只是苏联的军队，全世界的军队都跟着一起仿效，包括现在服饰其实很多流行迷彩服。所以其实我们大家虽然一直认为美国是科技最厉害，可是前苏联的时候，其实它很多科技发展都是非常强的。那到现在为止，苏联还是科技的霸主之一。比如说它的 S500 的最新型的防空导弹，那以前它的 S400 等级的防空导弹，很多人都认为说它对 F22 或 F35 这种逆中战机是没有效果的。可是呢，
俄罗斯人告诉你说，我们现在的 S500 可以去打下 F22。那为什么呢？因为他用的不是一般的短波雷达，而是把好几种不同的长波雷达，然后跟短波雷达交互运用。那这样的好处就是，因为长波雷达的话，它很远就可以看到那个逆中战机，可是呢，它不精确，它没有办法精确定位。然后这时候再用短波雷达交互作用的影响，想办法把它精确定位。但这是一种理论上，中国大陆也在发展这种东西。可是俄罗斯人宣称它的 S 五百已经成功了，所以隐形战机你没办法隐形了。而且 S 五百的射程长达600公里远，所以它很远就可以发现你，然后直接锁定你。那当然，它更厉害的就是，据说只要时速，甚至时速高达每秒7公里以上的这种飞弹，它都有办法拦截的下来。是，哎，那就是每那个时速大概20倍音速以上的东西，它都有办法拦截。所以他说 S 五百是目前地表上最强的防空导弹，但这是俄罗斯人自己宣称的，实际上我们还是要看实战才会知道。大陆跟印度都打定了主意，要借着打造航母来扩张海军。不过，在他们设计建造自制航母之前，其实都是从改造俄罗斯的航母着手。不过，结果好像差蛮多的。我们请教教你。的确啊，你可以看到俄罗斯啊，那个把他们除役的这个航空母舰或者没造完的航空母舰，分别卖给了印度跟卖给了中国大陆。但结果啊，你可以看到两个航空母舰啊，进到两个国家以后，发展其实真的是差很多。你可以看到航空母舰啊，未来在发展战力的上面来讲，美国来说积极的要让航空母舰开始。尽量朝向啊这些重要的这个人员的这个任务啊，把它无人化。为什么？你看，例如说像美军在航空母舰上移动这样一个弹药，它移动一个弹药呢，如果说是用人推的话，大概也要3-4个人推。对啊，大概4个人搬一个弹药。哎，对，那或者搬一组弹药。那但是呢，如果说这样一个搬运弹药的这个过程哦，能够把它加以无人化，也就是利用一个无人控制遥控的拖车，然后呢，在旁边只要有这个水手介护的话，对不对？就可以减少大概1到2个人。其实你看1到2个人在航空母舰上那么一个有限的一个空间里面，能够减少2个人，也是一个相当多的一个人力的这个简化。那甚至于像以美国来说，它航空母舰上其实有相当多的地方真的是完全靠废人力，像例如在飞行甲板上的工作，不管是推炸弹或拖飞机等等，都是要靠人啊来进行。甚至你可以看到像这样一个装弹的这个作业的过程，要有3-4个人，然后才能够把一枚炸弹这样装载上去。所以未来无人化的一个发展，对于这个航空母舰来讲，真的可以说是非常重要。当然，我们看到，除了这个飞行甲板的这个无人化之外，对不对？其实美军的这个航空母舰这个操控来说，它也开始朝向这个无人化。其实并不是真正的无人化，就是呢，把很多的这个控制的设备啊，都把它那个借由这个减少人力，也就我们称为这样一个 smart ship 啊，聪明船的这样一个概念。也就是说，它利用这样一个包括利用感测器啦，或是各种的这个外在的这些感应之后，把它综合以后呢，让这个开船这个事情可以透过包括感测器，或是呢，把这些原本可能要有好几个人看顾的一个东西，因为在军舰上来讲，你这个人不怕少嘛，所以你可以一个人看一个部位，然后这个时候他人本身在船上来讲可能变得很多，但是他可以借由这样机械式或者说是那个显示性的这个方式呢，显示器的这个方式，让多个图表呢综合啊，让一个人来看就可以了，所以可以大幅的这个降低那个人力这个所需，也让美国的航空母舰其实现在比过去来说，以一艘航空母舰来讲，大概已经减少了大概500个人啊，在船上执行跟服役。当然，我们看到除了就是美国哈非常努力的在让航空母舰的这个人力能够精简啊，以及各种的这个武力的那个精简之外呢，其实俄罗斯他们也注意到了未来在战场上无人化或是人力降低啊的这个优势，所以呢，发展枪支的就是卡拉西尼可夫公司。这个卡拉西尼可夫公司呢是做什么呢？它其实做赫有名的 AK 步枪这家公司啊，它也推出了一款叫战斗机器人。你可以看到这个战斗机器人很大一只哦，它高有将近4公尺呢，而且呢，它并不是说真正的完全是一个无人操控的机器人。你可以看到它上面还有一个这个驾驶舱，人呢其实就坐在这个驾驶舱里面去操控这样一个类人式的这个机器人。而且呢，它呢在包括像驾驶舱的部分啊，也加上了这个防弹的这个设备，让那个地面这个炮火或枪啊枪械对它的攻击呢基本上能够防护的。那另外你可以看到像这样一个人，他本身有这个机械手背，所以他可以
在第一机械那个上面呢，机械人上面就可以直接装了枪械。那另外，它这个机械手背上也可以装那个装载一些重武器，然后对这个敌方啊有装甲防护的这些设备进行攻击。这个机器人居然是做那 AK 的这个厂商来做。对，所以你可以看到一个公司啊要积极的思考自己这个本身的这个转型的这个方式，否则的话如果永远只做枪，那你会发现做枪的这个市场它往往越来越小，不见得真正能够在未来的市场中存活，一定要找出自己公司未来的生存之道。闻名于世界这个一个武器，甚至于现在世界上还有两个国家国旗上面还印了这个 AK-47 的这个步枪的这个图腾。大关，带你来看到 AK-47 的制造商俄国知名的军火企业，刚刚看到除了发表机器人之外，也发表了新款的 AK 系列 AK-308 步枪。就我们知道，这 AK 系列一直是史上战功最彪炳的枪支。我们请教一下小明哥。哦，没错，你说这个世界古今中外杀死人类最多的武器是什么？我跟你讲，卡拉西尼可夫 AK-47 步枪绝对可以拿 number one。这样，这个卡拉西尼可夫这样一个步枪啊，它你可以看到最新款叫 AK-308， 它是由 AK-103 所改造过来的。那 AK-47 啊，最早这个由卡拉西尼可夫公司他们所开发出来以后呢，这款步枪啊可以称为一款叫做什么？我们叫做它叫做工农兵步枪。什么叫工农兵步枪啊？就是因为只要学会如何能够把弹夹装上去，然后如何的这个上膛，然后之后呢，你就可以顺利的运用这把步枪。而且啊，那个像卡拉西尼可夫这样 AK 系列步枪呢，它甚至于就是说，在战场上你如果说把胶丢到泥巴水里面啦，然后这个摆在这个烂泥汤里面啊，然后把它捞出来，它还可以继续的这个耐操好用，耐操好用。而且因为它本身的这个枪机的构造相对来说，其实可以说很简单。第一就是说它的这个枪机的这个闭锁装置，它用一个滑动的这个装置中的一个枪机坠尾，它只有一个，不像 M16 系列步枪它有六个。另外呢，它是使用这个我们讲说瓦斯管啊这样一个助退，也就是说它当你这个枪子弹击发以后，子弹击发所产生的这个瓦斯，然后冲过瓦斯前面的口呢，它就把那个产生的这个退后面的这个产生向后吹的这个瓦斯呢，就将这个附近装置啊整个往后推，然后呢同时带动这个枪机组，然后让这个枪机啊可以很顺利的完成下一发。所以这个简单好用，刚才小宇哥讲的工农兵的步枪，它也所以它流传很广嘛，然后二手市场很红。哎，对啊，你可以看到这个 AK 步枪，其实新枪啊也没有多贵，大概$1000以下，但是二手这个枪的它相对来说就相当便宜啊。我们看到在这个世界各地啊，它也授权了很多的这个当时共产集团的这个国家们进行生产，例如像中国大陆，它其实就在1956年呢就很成功的生产了这个 AK 系列这个步枪。所以大陆称为这个五六式，基本上是用一个钢材来生产这样五六式的步枪。跟 AK 啊步枪来相比，第一它的枪管比较容易过热，第二呢它这个枪管啊那个精射击精准度也比较差一点。所以呢整体来讲，这个五六式步枪啊，或者说是 AK 系列步枪啊，可以说是共产集团啊闻名于世界的这个一个武器，甚至于现在世界上还有两个国家国旗上面还印了这个 AK-47 的这个步枪的这个图腾啊，在他们的这个国旗上，你就可以想象说，哎，这个 AK 这个步枪啊，第一它是夺走对地球上最多人类生命的武器之外，由于坚固耐用，那个构造简便，所以它呢，也因此可以让更多人啊，轻易的就能够上手，然后成为啊一个有效的杀人武器。想和庞德一样拥有同款帅气跑车吗？车商即将完成你的。我是大官。电影007詹姆斯庞德总是神秘又帅气，他开着英国品牌的奥斯顿马丁豪华跑车。最近车商宣布要重新制造一款型号是 DB5 的豪华运用专车，全球限量25辆，还复刻了电影面的功能，一辆开价要1.3亿台币。我花了大钱买了这辆车，也只能放在家里欣赏，因为它无法开上路。想和庞德一样拥有同款帅气跑车吗？车商即将完成你的梦想。Aston Martin is making 28 of the DB5s almost exactly like they were built in 1964, with 25 going up for sale. It even comes with rotating license plates. So if you needed a change of identity, just turn this. If the bullets start flying, erect this.DB5 被车商选中重新制造，限量发售，因为它的地位很不一样。
For starters, it is the most famous car in the world because it starred with Sean Connery in two of the best Bond films ever, Goldfinger and Thunderball. James, stop this! Stop it! 皮尔斯·布洛斯南开着 DB5 和法拉利飙速，这个经典电影场景影迷也难忘。也因为 DB5 在生产期内的两年只出了1023辆，相当稀有，因此复刻版售价高得吓人，大约台币1亿3000万元，而且不能开上路，只能当成收藏。It does cost $3.5 million.除了反应快，身手矫健，看来想当007，口袋也得够深才行。DBC 的这样的一个市场，你知道他在里头可以交易什么吗？从比特币，从火箭炮，从坦克，各种武器，一般市面上违法的东西在那边都。大观嘉义地方名人黄时英被台电检举窃电，大批的警方到他的住处等这个地方来查扣了818台的比特币机具，而且还显示呢，他窃电超过一年，费用是高达7000多万，真的是蛮惊人的。我们请阿明哥，是这个其实是完全走在一个法律的灰色地带，因为目前我们台湾对比特币本身并没有明确的规范，是，所以他这个行为大概你除了说他偷电之外，好像也没有办法说他其他违法的地方。他甚至这个黄时英他已经62岁，他还主张说这些机具你不能扣留，因为这是我合法的机具啊。那为什么他要花这么多的心力时间去做这些挖这些比特币呢？实际上，因为挖矿现在已经变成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资金来源。过去呢，我们一般的黑市交易来讲的话，你如果是用现金流啊，或是用汇款啊，其他的方式，现在都很容易追查，很容易被追到。对，现在的数位时代都非常容易追查。可是比特币，因为它是在网络，尤其是在一些地下的黑市交易，你根本就察觉不到它到底怎么交易。比如说之前被破获的所谓的丝绸之路，这丝绸之路现在已经关站了。它是一个 B2C 的这样的一个市场，你知道它在里头可以交易什么吗？从比特币，从火箭炮，从坦克，各种武器，反正你在认为一般市面上违法的东西在那边都可以买得到。反正那边没有是没有法治的，是毒品啊这些东西当然更不在话下。所以呢，现在很多的这种黑社会的人呢，他们想说为了避免被追查，所以我去挖比特币，然后呢，我用比特币的东西呢去买这些军火啊这些东西之后，然后我再想办法，你知道在用什么？有人说，有人用一种比较有趣的比喻，就是说用乐高积木。乐高积木不是小朋友在玩的？对，这个听起来不可思议，对不对？但实际上，他这个是故意隐喻的，也就是因为我们现在就是比特币其实带来一个就是所谓的区块链经济。那区块是 block， 那实际上他们就是说，因为你那个乐高积木也是一块一块啦，所以也是一个 block 啊，所以他们就故意用乐高去隐喻。因为有一些乐高的产价值，比如说自由女神像的话，据说在美国 Amazon 卖一个自由女神像卖到$10,000。为什么可以卖得那么高？没有，因为那个是物以稀为贵的东西。那当然这是单纯一个比喻，实际上真正的乐高玩家把那一个其实也不叫 block， 是叫 brick， 是砖头的意思。所以呢，这是完全不一样的东西。但它的比喻是为什么？就是因为现在啊，你要去追查比特币的交易，你非常难以追查。然后只要一用比特币交易，比如说之前我们曾经追踪一个军火交易，就一追到叙利亚这个或者利比亚这些地方就断掉了。为什么？因为接下来它就流入了那个网络的黑市，你根本不可能查得出来。所以在这种情况下，黑社会兄弟现在就网罗了很多高科技人才，对，黑社会跟高科技结合。对，第一个帮我挖矿，第二个呢，他利用网络的这一些东西呢，不断的交换。因为实际上虚拟货币不是只有比特币，还有其他一些虚拟货币。所以呢，他比如说我现在一开始，你比特币可能因为比较树大招风，可能还比较容易被那个追踪。那接下来我换成其他的虚拟货币之后，你就很难再发现我了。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可怕的一个现象，以后我们恐怕很难去追踪这种现金流的东西。那实际上这种现象发展到一个离谱的状况，就是像我们刚刚看到一个地方的名人都会去就可以去偷挖矿了，去偷挖矿。那实际上不只是地方名人哦，连俄罗斯的军方的人士，甚至他们的核军事工程师都想到要来挖矿。我看到这个画面上，这挖矿系统感觉很高端啊。是为什么呢？因为这本来是计算核武的超级电脑，是。因为你要知道，就是要挖矿要很高端的设备，要大庞大的电力。那谁的电力能够比核武工程更庞大？它的效能应该对。那它的效能，它是超级电脑，那更不用讲了。所以呢，俄罗斯这些工程师就异想天开，我们直接用我们这个超级电脑来挖矿，不是最好吗？但是问题，他没有想到过一件事情：你每天在用这个东西去挖矿的话，你的电力耗损一定非常大，那你为什么？